我个人的感觉啊，目前好像没有这种主流的资金来关注这只股票，所以它相对的低位，它走出的反弹形态的幅度呀，并不是特别大。欢迎大家来到正经参考频道，咱们这里是交易品种共享的大家庭，通过波浪结构的解盘，看形态入场，专注解析美港股、数字货币、期货以及金油的走势，来帮助大家避开追涨杀跌的陷阱。欢迎伙伴们关注、订阅、点赞。如果你有看不准的品种，可以私信约稿。因为平台限制的问题，更多的品种我们会第一时间放在社群更新，所以你可以加 QQ 来了解会员的权益和资格。那接下来我们进入到本期视频的主题。本期视频要说的是港股的威盟集团2013，这也是咱们的一个粉丝约稿提出了一个问题，就是威盟集团这一次的下跌到底结束了没有？那接下来我们就从波浪理论以及形态学的角度来剖析这只港股它的中长期下跌走势到底结束了没有。这里我们看到的是它的一个整体的是周线图，这张周线图当中最高点是出现在21年的2月中旬，高点是在 33.50， 低点是出现在24年的4月中旬低点是 1.10， 这波整体跌势比较惨跌的只剩下这个1/30的价格了。那从这一波整体下跌的走势来看，它是走出了一个非常明显的五浪推动形态，1、2、3、4以及最后一个子浪5。那在这一波下跌当中，有一点我们需要关注的就是在这个三浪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三浪当中再次出现了5个子浪，分别是三浪1、三浪2、三浪3、三浪4、三浪5。我们以往通过视频也是边分析结构边学习的一个过程。那通过这样一个结构分析，那么我们就知道了此次下跌的五浪已经完成了，这是第一个要素。第二个要素，我将局部放大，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五浪结束的点位开始，它出现了向上的引导楔形，也是5波，说明什么问题？第一个，前期的下跌结构满足了要求，并且在相对低位出现了反向向上的5波引导楔形，那就说明一点，前期的下跌走势已经结束了。这也就回复了刚才粉丝所问的那个问题，下跌结束没？这里说到下跌已经结束了，当前就是处于中长期的这样一个筑底的一个阶段。接下来我们通过黄金分割来看一下后期整体向上它的一个反弹的目标压力在哪里。通过黄金分割可以看到，之后如果后期能启动向上的话，那么最近的两个压力目标我们依然是通过黄金分割得出，分别是 8.75 和 13.48， 并且我们从当前这个引导楔形走完之后的它这个幅度来看它应该是处于这个，它都不属于 A 浪，它应该是属于 A 浪当中的子浪1。从这种结构来看的话，那应该这仅仅是完成了子浪1的反弹上行，之后出现的这个二次探底走势大概率这是一个子浪2，就是 A 浪2。那么当前可能经过一段时间筑底后，它后期整体会向上走出A 浪3，或者还有 A 浪4、A 浪5这样的一个整体走势。也就是说，从之前的小级别的引导楔形转变为更大周期的引导楔形的一个雏形，这是一种预期。这里我们分别标注一下 A1、A2、A3、A4 以及 A5， 这是当前我们通过月线、周线整体结构的一个划分但是这里面有一点什么原因这要说到一点，从这个 1.10 见底之后整体的走势也是比较标准的。但是有一点，我个人的感觉目前好像没有这种主流的资金来关注这只股票，所以它相对的低位，它走出的反弹形态的幅度并不是特别大。当然以上这种猜测还要继续去观察但是唯一现在能确认的就是前期的下跌走势结束了，并且反向的出现了5波的一个雏形，引导楔形的一个雏形，这是好的一点。那当前对于我们来说，下方的支撑先要找到下方的支撑。从当前来看，
下方的支撑分为几个位置 1.67 1.36， 这是目前距离当前位置最近的2个支撑位，支撑 1.67， 下方这个支撑也是多空节点 1.36。 如果说近期能靠近 1.67 可以少量的去布局一些仓位，博取后期这个 A 浪3的上涨走势。因为 A 浪3后期上涨上来的话，它会突破之前 A 浪1的这个高点，也就是 3.6769 这个位置。当然需要时间，毕竟我们这里看到的是它的一个周线图。但是下方的防守我们一定会要考虑 1.36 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位置万一跌破，也就意味着之前的历史低点 1.10 有可能会被跌破。因为任何时候我们都要想到最坏的情况是什么样的，也要做好最坏打算的一个防备。通过刚才这个整体月线周线的波浪结构分析，我们已经知道了当前这只威盟集团它的整体下跌走势已经结束，并且反向出现了5波引导楔形的这种形态，预示着中期筑底已经开始至于后期这个筑底形态会有几种演变形态，那么我们还要需要等待市场的观察。只不过目前我们认为它这个 A 浪1可能后期会走出一个更大规模的引导楔形，这是概率最大的一种。好，本期视频咱们关于威盟集团的结构分析、波浪形态走势都已经全部说得很清楚了。那么也欢迎大家继续投稿来约稿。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